持电掣，享受嗰种速度感，相信系每位单车爱好者踩单车嘅最大原因。Alan 系单车运动发烧友，对好多种户外运动都好有兴趣噶。点解会咁中意做运动呢？其实任何运动都系啦，我觉得都要讲求好多嘅毅力啦，同埋恒心啦。咁我觉得做任何事、做任何嘢都需要呢两样魄力啦。咁所以做运动又健康啦，咁所以会好中意做运动啦。Alan 参加非凡慈善激情夜这个活动的目的，正是帮助求学阶段的年轻人可以继续发挥他们在运动里面的热诚。对于年轻人追寻运动作为理想， Alan 又有什么看法呢？年轻人追寻运动是一件很好的事来的，又健康，他们又可以训练一下自己的魄力和毅力，做任何事就不会那么容易放弃咯。因为其实做运动你想赢各样东西都是不断的训练，重复重复去做，失败了不紧要，再继续去向自己的目标 去争取这样。非凡慈善激情夜将会在接下来的2月进行，时间紧迫，为了装备好自己， Alan 都努力不懈地练习。平时户外运动居多，拳击方面他又了解多少呢？接触都有少少的，平时去 gym 各样东西都会有少少的训练练习，因为 boxing 都是很帮助减肥各样东西，都是一个很好的运动的，因为都 burn 到很多 energy。但是真真正正比赛呢，都是第一次，从来都没试过在一个 ring 度跟人家打。打 boxing 这项运动和单车或者跑步都很不同的，争分夺秒，拳拳到肉。 Alan 觉得 boxing 最难在哪里呢？最难真的是你要反应和你的位置技术怎样隻手要成日要护住自己你知道有时候你做运动的时候你有一个互动呢，你是很难又怕被人打了，你又要避了，但是你自己又要腦要记得姿势或者怎样避怎样成有很多时候真的连职业的boxer 他都是不断重复一个动作，去令到自己有些 muscle memory 有些记忆各样东西，对于他们来讲就已经是很自然了。对于我一个新手来讲就会比较困难咯。达成的目标就是我觉得那个Marie 搞这个慈善 的活动呢是很有意义啦，亦都希望帮助到很多真的有需要而很想在体育发展的年轻人，我觉得这个是意义比较大一点。至于输赢都没什么所谓。Alan 全力以赴去锻炼，希望他在比赛当日尽情发挥，打一场精彩无比的拳赛。2月20日，非凡慈善激情夜。Stay tuned for Phenomenal. A night to fight for, Charity Gala. 记得支持，到时见啦。